我想要讲的是，什么叫做做朋友就好？你他妈，你花那么多时间跟我约会，你花那么多时间跟我出去，你花那么多饭钱、电票钱，哎，你住很近吗？哎，你住很远。Hello, come on, come on, come on。你住很远哎，然后你还想跑来市区那跟我约会，然后这样子，然后你每天晚上就跟我说晚安，然后每天都穿自拍照给我看，然后我问你说，啊、那我们现在就是我这么明显的追你，然后你给我这些反应，那是有机会吗 ？Just friend， 他跟我说。Just friend， 怎么样？耍我？我可怜吗？我可怜吗？我告诉你 ，just friend 是不是来啊？我们来弄。我告诉你，告诉我什么叫 just friend。OK， 我最后我想要说的是，如果你真的不喜欢人家，你就不要那边花那么多时间，然后跟人家搞暧昧，好吗？哎，你时间很多，我时间没有很多哎。拜托一下好不好？我们也是人生父母养的啊，不喜欢我就早点说嘛。Just friend. Just friend.